有一种水果叫姑娘，花友们都吃过吗？作为一个地道的北方人，夏秋吃姑娘，特别是红姑娘，既当水果又当药，下火消暑、清咽利嗓、治疗咳嗽都是很好的。红姑娘又叫酸浆、灯笼果，在北方比较常见。夏秋时果子成熟，小灯笼由绿变红，十分喜庆，比花还好看。小灯笼里是红彤彤的果子，可以当水果吃，也能当药泡水喝，用处多多。还记得小时候，每家都会摘些红姑娘，串起来挂在窗户边晾干。有人上火，嗓子发炎、咳嗽，就泡点姑娘水喝，很快就没事了。姑娘果的药效，在明代的《本草纲目》中就有记载，不过现在人种的少，也只有偏僻的山区才能见到了。红姑娘是多年生的宿根草本，也就是说它能像草一样，可以放心的栽，冬天冻不死，春风吹又生，夏天3-5度还能照常生长，结果非常强悍。买回家的树苗呢，要先放阴凉、通风的走廊、窗台附近缓半天，再浇点水继续缓2至3天。等姑娘精神了，可以换个正常花盆，适合口径1-5左右的花盆，不要太深，盆底垫些陶粒、砖瓦块，用黑土或松针土、原土都行，原来的土坨不要打散，栽好后浇透水定根，浮盆3至5天。如果改成的栽，适合选在散光的墙边，姑娘微微洗光，也很耐阴，散光除养正合适。在地上挖个坑，把姑娘花盆脱掉，放进坑里埋好，浇点水就行。傍晚以后操作，第2天就好了。如果发的苗已经在花期、果期，不需要再操心施肥问题，平时放在散光处晒一晒，叶子下垂，盆土变青时再浇水，夏秋就能收获红果子了。收完果子的姑娘，还要正常养护的栽可以不用管，冬季天冷时，叶子会正常枯萎，不用管，也不用浇水。到了春天，气温回升到8度以上，会自然出芽。每年夏秋摘下的红姑娘、灯笼皮和里面的肉都是好东西，可以一起泡茶，多的晒干保存。里面的红果子也可以泡蜂蜜里储存。嗓子不舒服的时候，冲点蜂蜜姑娘水喝。整只摘下的红姑娘，插在空花瓶里慢慢风干，还能当作插花艺术来观赏，许久不会褪色。